大家好，今天早上我打开家里的窗帘，然后扑面迎来的这个特别强烈的阳光，加上我的假期开始了，所以我直接就换上了衣服，来到了离我家最近的滑雪场。我除了没有雪板以外，其他的你像雪服啊、护具啊、雪鞋啊，还有手套、雪镜、头盔我都有。我觉得这些装备当中最重要最重要的就是雪镜了。当我们面对地上的雪的时候，可能会有雪盲症，轻的话呢也会让眼睛很刺痛，睁不开眼睛，可能会引起眼睛的红肿。所以不管是大家是第一次来滑雪，还是已经是一个滑雪的高手了，大家都要记得有一个好的雪镜，专业的雪镜才能保护好你的眼睛。带上雪镜，我们出发了。运动的感觉还是很好啊，我有点生疏了，不过还是很喜欢运动。可能对于大家的日常的运动来说呢，滑雪的这项运动可能还是比较陌生的运动。那大家参与到滑雪的这项运动当中的同时呢，我也还是希望大家在滑雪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好安全，做好防护。另一方面呢，我也希望看到大家也要和我一样，不要害怕摔倒，从哪里摔倒就从哪里继续往下滑，在失败中不断成长，在热爱中练就自己。最终希望大家都能喜欢上滑雪这项运动。如果大家准备好了，那就和我一起雨欧前行。